當漫漫長夜，你還躺在床上輾轉反側難以入眠時，不妨刷一集解壓助眠的《荒野生活》，它是你勞累一天的解壓神器。看完之後，保證你能美美進入夢鄉。暴風雪過後的松樹林，地面已經被積雪完全覆蓋起来。為了遠離都市牛馬生活，過上一天屬於自己的美好時光，阿強早早背着行囊，拉着物資，迎着寒風前往樹林深處的小木屋。一路上陽光明媚，空氣清新，讓他整個人都神清气爽起来。就這樣在雪地上走了2個多小時，終於來到小木屋跟前。屋頂被積雪掩蓋，入戶階梯也落滿了積雪。他用腳簡單清理一下門前的雪後，便迫不及待地打開木門查看屋內情況。小屋空間不大，裡面只有一張寬敞的木床，用木板鋪設的地板和牆壁看起來非常整潔。他從雪橇上取出掃把和鐵鍬，先把階梯上的積雪清理乾淨。此时室外的气溫將近零下20°C，小屋內部同樣非常寒冷。他清理掉屋頂預留的排煙筒位置上的積雪，隨後把壁爐搬進小屋裡，把煙囱組裝好。因為建造房屋時提前做足了準備，所以壁爐安裝得非常順利。雖然是白雪覆蓋的世界，尋找乾燥的木柴並沒有想象中的困難。阿強拉着雪橇來到不遠處的樹林中，這裡有很多乾枯的樹幹，隨意挑選2根鋸成小木段，就能讓壁爐持續供暖很長時間。隨着縷縷青煙從煙囪中排出，小木屋又恢復了生機，屋內也很快變得溫暖起來。阿強把劈好的木柴儲存在一旁，向壁爐中添足木柴，火苗噼啪燃得更旺。他這才坐在床邊休息片刻，把凍僵的雙手靠近壁爐，暖意慢慢傳遞到全身。冬天的白天时間很短，不多會外面已經暗淡下來，忙活一天的他也早已飢腸轆轆，是時候準備晚餐了。他在房頂掛上一盞露營燈，把小屋照亮，隨後從背包中取出2塊新鮮的牛肉，用刀背敲打10多分鐘，讓牛肉肉質變得更嫩，醃製的時候也更容易入味。香噴噴的煎烤牛肉，配上西紅柿和黃瓜段，葷素搭配，營養更均衡。很快，阿強就把食物吃得一乾二淨。吃飽後，泡上一杯熱乎的茶水。天已經完全黑了下來，溫馨的小屋把寒冷隔擋在外面。吃飽後，用雪清理木板上的油漬，隨後又劈一些木柴儲存起來，確保爐火1晚上都不會熄滅。在壁爐中填滿木柴後，掏出睡袋鋪在木床上。今晚他可以依偎着溫暖的爐火，睡在小屋裡舒舒服服做個美夢了。